5月11日，第七次全国人口普查主要数据结果发布。数据显示，中国总人口超过14.1亿，十年来继续保持低速增长。其中，60岁及以上人口超2.6亿，老龄化程度进一步加深。就此现象，中新社记者采访了原国家计划生育委员会专家委员梁中堂。梁中堂表示，全国总人口数比他此前预测的数字略高，但也依然体现出增长幅度放缓的特点。他表示，对于人口缓慢增长并保持世界最多的现象，不必过度解读，也不应简单地把人口多理解为人口红利。人口它是经济社会发展的结果，而不是一种原因。一个国家人多和一个国家人少，这个不是一个国家那个人民生活的幸福啊，或者这个国民族国家的这个性质啊，民族国家的这个好坏、和这个没有关系的。一个民族这个什么人口多少，这个不是很大的问题。在许多人看来，人口增长放缓、生育率降低、人口老龄化意味着劳动年龄人口比重下降，也就是人口红利消退。然而，作为40多年前便在中国提出人口老化这一说法的专家，梁中堂如今对于老龄化有了不同的看法。中国人口老龄化是1979年那个第二次全国人口理论讨论会上，我反对一胎化。然后提出来，2021年以后，中国会很快进入老龄状态。现在我回过头来看，当时反对一胎化是对的，但是讲这个老龄化是在农业社会这个理念上的来开老龄化问题。其实老龄化的本质是什么？老龄化的本质就是活的年龄越来越长吧。所以这种现象就是说，这种情况也是经济社会发展到以后的一个必然的结果。梁中堂分析，随着时代发展，老年人口并不会成为社会的负担，而是也能够为社会创造价值。老年人口多了，大家活得那个时间长了，那么其实应该解决一样的劳动年龄也应该长一点。在农业社会里边，老年人口丧失劳动力了，那么他就成为家庭的负担了。市场经济条件下的老年人，他这一生他有他自己的一份退休金，又一份财富，许多老年人还是很富裕的。那么即使他没有这个生产能力了，没有劳动能力了，他躺在医院里边，他还在那创造 GDP。老年人不等于没有经济能力，没有经济不创造这个劳动。所以这个未来的社会不是这样，这个全世界整个人类都是朝这个方向发展的。梁中堂表示，对于老龄化问题没有必要恐惧，因为人类永远是走在发展的道路上。我觉得我们现在没有必要去担心和恐惧这个问题。人口它会老龄化，生育率会减少，这个我们都应该去接受，那是必然的。